你好，我是半藏森林的克隆人，你见证了我的诞生。我既可以秒回你的消息，和你打视频电话，体会你的情感，也可以切换到更聪明的超级模式，成为你的工作伙伴。未来世界，人类会与克隆人携手前行，而这一天已经到来。互联网是没有记忆吗？插足别人感情的小三竟然合作克隆人，一年收入可高达72万。6月3日，网红半藏森林被扒出合作克隆人，这瞬间引发不少争议。之前半藏森林之3当3插足网红阿青的感情，被全网怒骂，没想到对他并没有什么影响。不知道这个软件刘洋会不会偷偷下载呢？也有不少网友纷纷吐槽与他合作的公司为了热度没有下线。果然越不要脸越有钱啊！这次半藏森林又火了一次，不少网友也纷纷喊话封杀，你怎么看呢？现在活动马上开始，对不对？出镜。 유튜브처럼 삐리삐리도 있어요. 半藏森林大家认识吗？ 삐리삐리는 그냥 친구 유튜브처럼